赵峰，疯子，你小子在不在？要婆娘不要？村长，我在。好事儿，天大的好事儿！要打仗了，城里的义军老爷们在征兵，征兵就许配媳妇儿。你小子今年刚16，正好够格。你看看你，爹娘走得早，吃百家饭长大，平日里也就给村里几家寡妇没男人的帮衬着种地，能混个多少元就不错了。错过这次，想娶媳妇儿，下辈子吧。我去。哈哈哈哈！好小子，够果断。你今天别干了，回去拾掇，明儿一早卯时去厅长家门口集合，我带你过去。好。前世我堂堂历史系博士，却穿越成了这个乱世的孤儿。唉，到这里足足1年，我满腹经纶毫无用处，只能靠种地勉强糊口。就连穿越必带的系统到我这里也是个没用的。检测到宿主周围存在可建立深度协作关系的个体，协作关系系统已激活，与协作伙伴的配合默契度与信任值将逐步解锁宿主的潜在能力。击败信任，这系统到底什么意思？不管了，明天先去厅长家看看。都听好了，当今朝廷暴虐，民不聊生。陈将军举义旗，是为替天行道，解万民于水火。诸位都是好男儿，与其在家中忍饥挨饿，不如随我等干一番大事业。出发之前，陈将军会亲自为各位许配婆娘，粮食和银两绝不食言。我一个历史学博士，竟然要靠卖命换媳妇，真是给穿越者前辈丢脸了。把人带过来。这些女子也是被战乱所害。乖乖，你看那个，一看就有力气，那个也壮实，肯定能下地干活。好家伙，这审美太狂野了。小的赵凯见过钱将军，将军一路辛苦。这就是你们村要参军的，赶紧的，挑人，挑完领东西，老子还得去下个村。是，将军稍待。这些女子都是在战乱中失了家人的可怜人。义军老爷们的意思是，村里参军的后生若是愿意相中一个回去，算是成个家，也算互相有个照应。诸位后生，有意成家的可以上前，不强求，全凭自愿。这个女人，赵峰，你不相一个。我连自己都养不活，拿什么养别人？我会认字，会算账，还会一点医术，不会白吃你的饭。有意思。你叫什么？陈青书，这是我妹妹叶芷怡，只求你不让我们分开。行，我屋里正好缺个识字的，但是将军，我能2个一起带走吗？好小子，够壮实，眼光也不错。不过依我看，就你这身板也吃得消。你要是答应入伍后分到我麾下听令，那个我就答应你了。行，我答应了。好。赵峰长大了，知道疼婆娘了，你小子可悠着点儿。小子，好好养精蓄锐，等大部队到来，老子们休整完了，会派人来通知你们集合，到时候来我营里报道。你们换好了。2位姑娘，在下叫赵峰，还没字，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见过赵公子。公子见笑了。看我，都忘了，你们肯定饿坏了。那边有水，你们先梳洗一下，等会儿做饭。是，公子。以后我们就是公子的人了。
在这乱世中也算有了依靠。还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呢，要是个坏人，我们可咋办？我觉得不像，在这世道，有人收留我们不容易，实在不行。两位，该吃饭了。站着干嘛？过来吃啊！可是没什么可是，让你们吃就坐下吃。谢公子，还不知你们怎么称呼？小女子陈七书，这是我义妹叶芷怡。我二人本是衡山郡人，家父俱是因抵挡陈将军的义军，被满门抄斩。我与芷怡妹妹被乱军掳掠，一路辗转至此。原来是官宦子女。我从小就是个孤儿，没人教这些，一直想读书识字，可惜村里没有师叔。公子若不嫌弃，我姐妹二人粗通文墨，倒是可以教公子读书写字。娶媳妇送老师不说，最重要的是，我终于不需要再继续装文盲了。行了，快吃吧。公子竟然还让咱们上桌吃饭，对咱们真好。姐姐，说不定他开始只是故意表现的。你总是对公子有偏见，早晚会后悔的。公子，来洗脚吧。也就是穿越到了古代，不然我一个现代人哪里享受过这种待遇？夜深了，我来照顾相公歇息吧。好。芷怡，旁边那间小偏房破了点，也能住人。你今晚先去那边睡。是，公子早点歇息。公子，准备休息吧。公子，秦叔，该改口了。相公，公子，你为什么要参军？我想活，在村里种地，早晚也是饿死，或者被乱兵杀死。参军也会死，至少手里有刀。我父亲也说过类似的话。他说，读书人手里没有刀，但笔也是刀。然后他就被义军杀了。在这乱世中，受苦的永远是百姓。我不恨义军，他们参加义军是为了活，我父亲守城也是为了活，都只是为了活。青叔，相公，你醒了。相公，为了赵家开枝散叶，今晚芷怡妹妹，这媳妇在乱世也过于深明大义了。不行，你的妹妹自然是我的妹妹。相公，你去哪儿？我去趟后山，看看能不能弄点野味回来。姐姐，公子去哪儿了？他说要给我们弄点野味回来。想不到他真的努力带我们过好日子。公子他不会有事吧？放心吧，我瞧着相公虽出身草莽，却比咱们这一路见过的男人强100倍不止。姐姐，这明察秋毫的鹰眼天赋，太妙了。大虫，老虎，富贵险中求。一张完整的虎皮，一具虎骨，那可是能换来满天富贵的宝贝。哥哥。
英雄，求你照顾好我妹妹，她叫林清月，我们是被人追杀才逃到这里的。清月，好好活下去。这位壮士敢与猛虎搏斗，他是个英雄。多谢壮士相救，但我兄长已死，我也不愿独活。你走吧，不用管我。姑娘，既然你哥哥让你活下去，你就该听他的。我先把他埋了，也算对得起他叫我一声英雄。姑娘，这山里可不只有大虫，还有饿狼、毒蛇。行了，不吓唬你了，先跟我回去，我帮你把腿治好，其他的日后再说。上来，我背你。不好了，两位姑娘，不好了！出什么事了？赵峰他出事了！我亲眼瞧见赵峰一个人去后山找大虫的麻烦了，那可是吊睛白额大虫。相公怎么会一个人找老虎麻烦？一个人怎么可能打得过老虎？在这乱世里，好不容易有人愿意保护咱们，却是这样的结果。相公要是有个三长两短，咱们怎么活下去？天爷呀！赵峰打死了一头大虫！我的娘，快去看啊！哎呦，赵家小子出息了，不光打了虎，还英雄救美，这是从虎口里又抢了个媳妇儿回来呀！王嫂，不敢乱说，我已经有媳妇儿了。姐姐，天都黑透了，公子还没回来，咱们在这乱世无依无靠，以后要是落到别人手中，还指不定会怎么样。要是相公出了事，我也不活了。相公，公子，相公，你怎么能去招惹这种猛兽？万一你有个三长两短，让我们姐妹俩可怎么活啊？没事没事，你看我这不是好好的吗？别误会，我在后山打虎时顺道救下了他，他叫林清月，他哥哥遇害了，我看他腿受了伤，就把他带回来了。妹妹，我来帮你上药吧。公子，公子，你醒了。万一林清月真留下了，总不能一直跟青书挤着，得扩建。好家伙，真是头猛虎！田将军，这就是我们村的赵峰，这虎就是他昨天一个人打死的。好小子，是你呀！果然勇猛，老子没看错人。老冯，你可愿将这头老虎献给本将军？将军看得上，是他的福气。爽快，拿着，这是赏你的。好好在家待着，安心给你老赵家开枝散叶。义军的大部队估计还得1-2个月才能过来，到时候嫂子亲自来接你。多谢将军。赵峰，好样的！因为你，咱们赵家村可是被钱将军记住了。过奖了，亭长。亭长，还有个事儿，现在家里人多，
我想把房子扩建一下。盖，必须盖！这事儿包在我们身上，就让你那14个要一起去参军的同乡帮忙。你打虎为咱们赵家村扬了名，他们马上参军，也得记你的好。斯人已逝，活着的人才更要珍惜眼前。公子人很好的，我们一家人也都很好相处。你该听你哥哥的话，好好活下去。峰哥，你花金子建新房囤精粮，还不忘买酒肉招待兄弟们。你搏杀猛虎的事儿，村长都已经记住村治里了。兄弟们服你！以后咱们去了军营，全跟你混了。全跟峰哥混！哈哈哈哈哈！好，到了军营，咱们就是生死兄弟，干！相公，你喝多了，我送你回房。没醉，我还要喝。迟早要入伍，还有一定金子不能留，必须去县城换成布匹和盐报，给他们留下安稳活下去的家底。姐姐，你看这针脚，给公子做内衬会磨人吗？傻妹妹，你这手艺比县里最好的绣娘都不差，相公穿上只觉得舒坦。两位姐姐，我也想给赵大哥做个东西，算作报答他的救命之恩。你只管做，我看你女红好，不如给相公绣个荷包，让他贴身带着。好。别他娘的给老子装丑！之前说好15个，现在军情紧急，将军有令，你们村必须再出35个人，凑齐50个壮丁。3天之内，人要是凑不齐，老子就挨家挨户自己来拉人。军爷，不是我们不配合，是真的没人了。村里青壮加起来，也就这么些，再充35个，地谁种，家谁养啊？放你娘的屁！老东西，给脸不要脸！这是命令，完不成，你们俩就先替其他人去死！住手！你是什么人？敢管我们义军的事？头儿，算了，这就是那个打死老虎的赵峰，不好惹，咱们先回去复命。我们等着瞧，走！赵峰，你看这形势，只怕他们的大部队要提前过来了。你早做准备吧。这是怎么了？官兵怎么多起来了？听说前2天咱们义军的大部队在北边被朝廷的官军给埋伏了，一下子就没了好几千人，连大旗都丢了。败了，义军竟然吃了败仗。王朝末年，天下大乱，官军腐败，兵无战心，往往是一触即溃。可偏偏在这种时候，他们却吃了一场足以伤筋动骨的大败仗。这说明这义军根本不像表面上看起来那么强大，甚至可以说有点弱。提前开伐意味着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我必须在参军之前变得更强。哎，疯子，你上哪儿去？去想办法变强。不用上茶，跟你打听个地方。客官，您问。城里卖劳力的衙士在哪儿？顺着这条街走到头，拐进最窄的那条巷子，闻着味儿就到了。客官，那地方可不是什么好去处。晓得了。战场之上，刀剑无眼，连义军的大部队都能吃败仗，说明他们根本护不住手底下的人。我必须尽快提升实力，增加保命手段。只要再觉醒新的天赋，就算上了战场，也不用白白送死。哎呦，这位大哥，
面生的很呐，想给家里添丁。怎么个价钱？哈哈哈，大哥爽快，这价钱得看品相，看家世。瞧瞧那个，膀大腰圆，身体好，能下地，便宜10两银子领走。也有好的，识文断字，以前是富户家的小姐，那价钱就得往上走走啦。他，大哥好眼力，这个可是顶好的货色。这姑娘叫姹紫，您听听这名字多雅致。她可是正经州府将军府里出来的，琴棋书画样样精通。要不是义军打过来，她家遭了难，哪能落到咱们这地方来？您看她这气质，绝对大家闺秀。什么价？一口价20两银子。20两？你当我傻呀？你看他瘦得跟个豆芽菜似的，风一吹就倒，肩不能挑，手不能提，我买回去干啥？当菩萨供着？大哥，话不能这么说，这种是养在屋里的，不是下地的。我一个光棍穷汉子，瞅着他倒也清秀，寻思着以后生了娃，教娃认几个字，不然我花这冤枉钱干嘛？大哥，您这不能这么算啊！就这么算，200个大子儿，不能再多了，爱卖不卖。反正这豆芽菜你也卖不出去，还得搭口粮食。成交。跟我走。你真是将军府的小姐？奴婢不敢欺瞒庄氏，奴婢只是府里的一个丫鬟，求庄氏不要赶我走。奴婢记性好，府里的教头们操练的拳法、枪法，奴婢都记下来了。拳法、枪法，我之前都是仗着力气瞎打一曲。若是能有正经的招式，将这身蛮力利用起来，好，很好。你听着，我叫赵峰，从今天起，你不用再当奴婢，我会让你像个人一样活着，但你得把所有拳谱、枪法全都交给我，能做到吗？奴婢不，姹紫能做到，谢谢大人。别叫大人，叫我公子就好。别出声。头儿，咱们真就这么干了？这可是逃兵，被抓住了要杀头的。怕个鸟！北边打了败仗，大部队马上就要开过来，到时候咱们就是炮灰。老子可不想死在官军的刀下。就是，听说县城里那些富户金银财宝多的是，咱们趁乱干一票，抢够了钱，找个深山躲起来，不比当兵强？钱冲将军不是对咱们不错吗？咱们这么走了，是不是不好？你他娘的傻呀！钱冲是钱冲，他是百夫长，死不了。咱们是什么？是大头兵，是垫脚石。等大部队来了，他钱冲拍拍屁股升官发财，咱们呢，骨头渣子都升不上。要不要现在冲出去，把这10个逃兵宰了，提着他们的脑袋去找钱冲请功？不行，为了一个不靠谱的钱冲，暴露自己的实力不值当。等他们走过去，就当无事发生。等等，憋不住了，撒泡尿，一起，给这荒草浇浇水，明年长得旺。谁？下面有人！有埋伏！杀了他！上，宰了他！跑啊！走吧，回家了。好歹也是将军府出来的丫鬟，怎么这么不惊吓？大人，不，公子。好了，那些人都是坏人，怎么把你吓傻了？说好的
就叫我公子就好了。好，公子。走吧，跟我回家。公子，对不起，都是我不小心。自己都受伤了，没发现吗？走吧，我背你。想不到这个收留我的人不仅武功强将，连那10个当兵的都能全杀了，而且人也还不错。但是跟他回家，相公，你回来了。这位是？城里牙师买的，叫姹子。我看你们平日操持家务也辛苦，多个人帮你们分担一下活计。他们是公子的家人，公子为他们着想是理所应当，可我算什么呢？姹子，过来，把你记得的拳法、枪法都写下来，能画的就画出来。是，公子。这丫头真是个宝。夜深了，公子，今晚先休息吧。等等，公子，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没用，面板数字竟然一点没变，为什么？看来也不是随便就能达成的。公子，怎么了？没事，吃过早饭后教我练功吧。公子，这招横扫千军，您的手肘抬得太高了。怎么，害羞了？没有。赵峰兄弟，在家吗？四哥，有事？赵峰兄弟，是这么个事儿，我家那不成器的独子赵田也被征召了。你也知道，他从小就老实巴交，连鸡都没杀过。这要是上了战场，我怕。对，还有我家的，还有我们家的，也求赵兄弟多费心。大家放心，都是乡亲，我自然会多加照拂。兄弟，这点心意你得收下，不然我这心里不踏实。对，赵兄弟，你快收下吧。大家太客气了，都是乡里乡亲的。应该的。既然没事，我们就先走了。我出去一趟，晚饭不用等我了。公子，有事？铁锤叔，家里打了点野味，一个人吃着没劲，想着叔就好这口，特地送来，跟叔同饮几杯。这2日你见血了？铁锤叔说笑了，前些日子我不是刚打死一头大虫吗？那畜生的血溅了我一身，腥气到现在都没散干净呢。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血？人血？瞒不过铁锤叔，昨夜杀了几个逃兵。看来你知道我的身份了。
小子赵峰，此次前来不为别的，只为一事。恳请铁锤叔容了这8柄关刀，为我打造一杆长枪，拆了这2张长弓，取其金角，为我重制一把强弓。大前律法，私藏兵甲者死罪，私自铸造者满门抄斩。哈哈哈哈！铁锤叔，这世道马上就没律法了，谁的刀快，谁的拳头硬，谁就是律法。我知道叔的顾虑，但如今义军势弱，北边吃了败仗，官军随时南下，我马上要带村里49个弟兄去战场上搏命，他们都是赵家村的子弟，我赵峰人微力薄，不敢保证能把他们全活着带回来，但有一把好兵器，就能多一分活命的机会，多杀一个官兵。我这一去，不单为自己，更是为这49个家庭，为整个赵家村。况且伐吴道诛暴钱，难道不也是在为当年的故国报仇雪恨吗？我以为这份仇恨会跟着我一起烂进土里。好，你小子说的对，这世道，谁的刀快，谁就是王法。我帮你。这里有20多两，叔你全拿着，多出来的当是给叔的酒钱，兵器的事儿全拜托你了。行，你小子是个干大事的。7日之后你来取枪，那把弓我也一并给你收拾妥当。妹妹，怎么了？你有心事？我只是有些伤心。我知道这个家里你们是亲人，我不过是公子顺手救回来的一个累赘罢了。你也是个可怜人，既然无处可去，绝路遇见公子，那便是缘分。这样可以吗？你就放心吧。赵大哥，辛苦了公子，我来帮你擦。若在此待得不自在，我也可以给你些银两。哥哥临死前的遗言便是将清月托付给赵大哥，难道赵大哥要食言吗？那好，清月，那我们就是家人，以后不许再见外。与林清月建立深度协作，宿主防御力提升。每个经历各自又迥异，不过这个感官追猎是什么？洞察人心，在这乱世，这可是神技。哈哈哈哈！妹子，你真是咱的福星。怎么了？一个个都不说话。不是的，相公，只是觉得相公今天看人的时候太专注，让人有些不自在。您一看过来，周围好像都安静下来了。看来是视觉与感知2项能力共同作用。看来这锐利的眼神，以后倒是个不错的工具。跟我来，割开手掌，把血滴上去。搞什么名堂？滴血认主。够了，那边有金疮药。我去，比乱披风锤法猛多了。这杆枪融了你带来的那8把金刀，还有我祖传的一块玄品，又加了百山膏和北指碎矿，前后锻打了7天7夜，折叠了上千次。你那20多两银子买桐油、鱼胶、木料，早花光了。老子是赔本给你干，给他起个名吧。就叫断货，谢铁叔。这是用百年老泽木做胎，外面贴了牛角，里面衬了牛筋，用鱼胶粘合，再缠上丝线，拉力足有50步内能洞穿铁甲。这内甲，寻常刀剑砍不穿，能保你一命。谢铁锤叔。行了，别整这些虚的，好好活着，多杀官兵，带着咱们村那帮小子闯出个样来。不求你们封侯拜将，只求能多活一个是一个。
我答应叔。行了，我7天没合眼了，得去睡了，酒也不喝了，你自己回去吧。公子回来了。公子，好威风！公子手臂的枪法，竟然比那位在沙场上摸爬滚打了半辈子的州府将军更有气势，更加霸道。公子才练了多久？真是天纵奇才！青叔，你怎么了？恭喜赵家小哥，是喜脉，看脉象已有月余了。好啊！哈哈哈哈！我有后了，老子有后了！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相公，快放我下来！我有了身孕，这是传宗接代的大业，以后家里就辛苦几位妹妹了。公子，外面来了个令兵。领兵，你就是伯虎的赵峰，正是在下。接着，钱将军欣赏你，很是赏识，特举荐你为屯长。明日辰时，带你村50名壮丁到县城外的大营报道。去了之后，直接报上名号，会有人带你去钱将军麾下听令。这钱将军倒是会收买人心。你如今有了身孕，是家里最要紧的人，这些钱你收着，想吃什么就买，别省着。我不在家，你们要互相扶持。公子，到了战场上，千万要保住性命。我们都在家等你回来。是啊，相公，打不过就跑，不丢人。我想好了，孩子生下来，若是男孩，便叫赵牧；若是女孩，便叫赵婉。都听你的，相公。一定要活着回来，公子。放心吧，我一定会活着回来的。走了。疯子，村里这些后生就属你最有本事，也最有威望。到了那边，多照看他们一些。德叔放心，只要我赵峰还有一口气在，就会尽力把他们活着带回来。时辰到了，走吧。爹娘，我走了。当家长，你一定回来啊！都把眼泪给我收回去。从今天起，你们不再是家里的儿子、丈夫、老子，我们是兵。哪个村的？叫什么名字？快点！赵家村赵峰。可是那位搏杀猛虎的赵峰壮士，原来是赵屯长。您稍等，小的这就去通报。哈哈哈哈！好小子，果然是条汉子，我就知道没看错你。我已经跟上面打过招呼了，你这50人的屯你自己挑，不过你自己村里的人最多只能挑10个。多谢将军提携。少说废话，赶紧去挑人。峰哥，选我！我力气大，能打。疯子，咱们两家可是邻居啊，你得拉兄弟一把。赵屯长，我爹跟你爹是拜把子兄弟，你不能不管我呀！都给我闭嘴！赵大牛、赵三狗、赵满仓，出列！谢屯长，峰哥，俺一定好好干。
感官追猎，开。心跳如鼓，手脚发虚，是个样子货。呼吸沉稳，眼神藏刀，是个能下死手的。你出列，还有你和你。哎，团长，你怎么不选我？俺可是我们李家洼力气最大的。力气最大，把它举起来，绕着这块空地走一圈，我就要你。在下宋义，钱将军派我来协助你挑满兵员。有劳宋大哥了。咱们这支义军到底有多少人马？不多，也就是占了一个半郡的地盘，拉起了5万兄弟。5万？这义军是陈伯举的大旗。陈伯明明一个广字，势如破竹，拿下整个衡山郡后，便挥师攻打咱们这9将军。钱将军便是陈公麾下的半侯，钱将军麾下设百夫长5名，前阵子打仗折了一个，如今还空着一个缺，屯长有10名，你赵峰便是其中之一。原来如此，钱将军是真心看好我。那2位百夫长是周光和吴斌。周百夫长是将军的老弟兄，吴斌是后来招安的，跟将军不太对付。赵峰见过2位百夫长。赵屯长，哈哈哈哈哈！这就是伯虎的赵屯长，果然是少年英雄，了不得！一张虎皮换个屯长，这买卖划算，比咱们这些在刀口上填写的可走运多了。晚辈有些事，先告辞了。回应。站住！都说你打死了大厨，我看是吹牛的吧？就你这小身板，别是捡了张虎皮就跑去钱将军面前邀功，肯定是靠关系上位的。咱们当兵的哪个不是拿命换来的功劳？他凭什么一步登天？我献了虎皮，人证物证俱在，你说我是假的，你又有何证据？老子没读过书，不懂什么证据，老子就知道拳头大的就是道理。俺是打不过大虫，但你要真有那本事，就跟俺打一场。怎么怕了？你要是不敢，就趁早滚蛋！老子羞于你这种靠嘴皮子功夫的红卫屯长。跟你打，一拳。什么？我没听错吧？他说一拳。哈哈哈哈哈！疯了！这小子绝对是疯了！他知道郑茂是谁吗？哈哈哈哈哈！笑死我了！这是哪儿来的活宝？想靠吹牛把郑茂吓跑吗？小杂种，找死！吴百夫长，比试完了，你的人我没下死手，不碍事。我收了7分力，他筋骨壮实，回去躺上半个月也就养好了。赵屯长威武！威武！赵屯长威武！赵屯长威武！这么热闹，大军即将开拔，你们在这里聚众做什么？钱将军，误会，都是误会，弟兄们就是切磋一下，没把握好分寸。胡闹！官军就在100里之外，随时可能兵临城下。大敌当前，不想着怎么杀敌，还有心思在这里搞内讧，成何体统？都给老子滚回去操练！谁再敢惹是生非，军法处置！赵峰，你跟我来。
宋义，你先带弟兄们去军需处领兵加武器，熟悉一下军中条例。是，团长。哈哈哈哈哈哈！好小子，干得漂亮！真他娘的给老子长脸！吴斌那家伙仗着自己是招安来的，手底下有几个悍匪，平日里没少跟老子别眉头。今天你这一拳，算是把他那张臭脸给彻底打烂了，痛快！我果然没看错你，有勇更有谋。当着周光和吴斌的面，先用话把比试的规矩定下来。赢了是凭本事立威，输了他们也不能把你怎么样。将军谬赞了，好手段，不是谬赞，是事实。我麾下百夫长的位置还空着一个，好好干，别让我失望。这个位置，我给你留着。多谢将军提携，赵峰定不负所托。出发！这也太沉了，什么时候能停下歇脚啊？大牛哥，你拍我干嘛？都把嘴闭上，瞧瞧团长。他身上铁甲最沉，带的兵器行囊也比咱们任何一个人都多。他喊过一声累吗？再敢唧唧歪歪，老子把你们的嘴塞上马粪！建阳，团长，咱们这位置可是个好地方。那边是先锋营，等到了攻城的时候，他们第一个往上冲。那是后军防备朝廷的援军，一旦被包了饺子，他们得用命去填。咱们被夹在中间，前面死光了才轮到咱们，后面出事咱们能最先跑。看来我们得在这里待上一阵子了。团长真是一点就透。建言城是块硬骨头，上次咱们就是在这里惹了好多弟兄，只要能啃下建阳，就能直接去打全桥县，到时候整个九江郡就有一半是咱们成功的。要攻城了，我手里都是新兵，得做好准备才行。末将赵峰参见将军。这么晚了，找我何事？将军，末将有一事相求。说。末将恳请将军，从明日起，允许我亲自训练麾下50名士卒。为何？我晓得你是个搏虎的英雄，力气过人，但你觉得你一个人的法子能比得上我们义军里那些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老兵油子？我不想让他们白白送死。看出来了。若是末将所料不错，这几日操练，便是为了分个3、6、9等。新募的1500人，练得好的留作后用，练得差的，攻城之时，他们就是第一波填壕沟、顶箭雨的弃子。是也不是，将军，慈不掌兵，这个道理我懂。可我不能看着自己带出来的乡亲，还没杀敌就沦为无谓的消耗品。一切都值得。既然你有信心，我答应你，我给你3天时间。3天之后，我要看到一支不一样的队伍。若是做不到，你这50人就给我第一个冲上建阳的城头。
多谢将军。3天时间，要让他们脱胎换骨根本不可能。我只能进行针对性训练，让他们在教头挑人时，不至于被归为最差的那一档。只要能活下去，一切都值得。将军，这赵峰不过是个庄稼汉子，懂什么练兵？咱们军中的法子都是尸山血海里总结出来的，他能比得过？你不懂。我见过的新兵蛋子，没有1万，也有8000。他们看人的眼神，要么是畏惧，要么是麻木，要么是藏不住的野心。可这赵峰，他的眼睛里没有波澜，像一潭死水，你看不到底，也猜不透里面有什么。这种眼神，老子只在一个人身上见过。谁？陈宫。攻城之前，你们的命归我管。我不管你们以前是种地的还是打猎的，从现在起，你们只有一个身份，兵，是我赵峰的兵。我知道你们怕死，我也怕，但怕死活不了，只有练，往死里练，才能活。接下来的3天，谁要是敢偷懒，谁要是撑不住，就自己滚回大教场，去挨教头的鞭子。听明白了没有？明白。这是我给你们定的操练计划，名为藏风。团长，这上面的字我都认得，可连在一起咋就看不懂了？这队列是啥？怎么没见有枪法刀法？少废话！所有人听我口令，站队列。3天时间根本练不出什么名堂来，唯有纪律性方面必须做到最好。一队站得整整齐齐，一队零零散散。挑炮灰时，傻子都知道挑哪一队。听说了吗？那个新来的赵峰自己当起教头来了，整天带着那帮新兵蛋子排队，左转右转的，跟小孩子过家家一样。我看他不是练兵，是想在攻城前把手下人活活折腾死，一个有勇无谋的莽夫罢了。哼！真以为打死一只畜生就懂得怎么打仗了？可笑！姚伟，你跟了我多久了？回百夫长，从义军起事那天，属下便一直跟着你。想不想往上走走？想，做梦都想。好。攻城之时，你去争那先登之功。只要你第一个站上建阳的城头，这百夫长的位子，我保你坐。拿下先登，连升3级，可这功劳是拿命换的。属下领命。哈哈哈哈哈！好，这次必须狠狠争过赵峰的风头。哈哈哈哈哈！站起来。团长，团长，我真的跑不动了。我不管你是谁，在我的队伍里只有2种人，能站着的兵和滚蛋的懦夫。我再说一遍，站起来。立正，稍息。这团长也太狠了，天天折腾这些没用的队列，骨头都要散架了。是啊，练这些能杀敌吗？来吃饭，人人都有。每日操练表现最好的前5名，可以分食我那份团长才有的精良吃食。
屯长，您把自己的肉分给我们。吃饱了，明天继续练。这样的屯长，我们服。誓死追随屯长。立正，稍息。赵屯长，将军召你去大赵议事。知道了。大牛，带队伍原地待命。是。本来还想再等3天，有1周时间把新兵再操练操练，但刚得到消息，大前的援军已经过江，最多2日便能抵达建阳城下，所以等不了了。2个时辰后攻城，此战必须拿下建阳。只要啃下这块硬骨头，我们就能顺势席卷全招、东城、溧阳3县，整个九江郡便有半壁江山，是我陈宫的天下。攻城便要有先锋，除了中军拨来的那些不成监制的炮灰，按照规矩，各部都要出人，每个军侯要出100人，我为半侯，麾下需出50人，组成先锋营，第一波攻城。吴斌、周光，你们4个百夫长各部出10个老兵。赵峰、孙平，你们2人各出5人。将军，这不妥，我手下的弟兄都是微末时就起事的老兵，每一个都是宝贝，让他们去第一波攻城，白白死在城墙下，太亏了。他们的价值应该是在破城后的巷战里。我这不是在跟你们商量，这是军令，谁不服，我现在就摘了他的脑袋。人凑齐了，还差一个领头的。你们谁愿意统领这50人的先锋营去夺那头功？快上啊！还想不想当百夫长了？那可是先锋营啊，说是9死1生也不为过，还是小命要紧。属下愿望，我赵峰愿去夺取那先登之功。胡闹！你懂个屁的先登，那是拿命去填的无底洞。你以为是搏虎那么简单？滚回去，老老实待着。钱冲这是想护着赵峰啊！将军此言差矣。赵屯长有此雄心，正是我辈楷模。我义军正是用人之极，有此猛将，岂能因爱惜而阻其建功立业之路？诸位，赵屯长勇冠3军，有搏虎之力，愿为我军夺此头功。我等难道要拖后腿不成？吴百夫长说的是，赵屯长若能先登，是我等所有人的荣耀。没错，这可是连升3级之功。对，我等佩服赵屯长的胆气。将军，变允了吧？赵峰，既然你有此决心，我吴斌便在这里把话放下了。你若真能夺下先登之功，他日将军提拔你为百夫长，甚至连升3级，我等都绝无二话，心服口服。等的就是这个。将军，末将愿望。这小子的打算原来是这个，我拦不住了。好，滚去准备吧。还真有人主动找死，那可怪不得别人了。此去攻城，9死1生，有谁愿意随我一同去城墙上走一遭？我愿去。屯长，算我一个。赵富贵，出来。你，还有你们4个，随我出征。是。你就是那个搏虎的赵峰，还主动请愿当先锋。哈哈哈哈哈！好小子，是条汉子。老子叫王大巴，是个粗人，佩服英雄。这趟我们这50号人都听你号令。这都是刚刚筛下来，练了3天，连队都站不齐。他们是第一波上去送死，消耗守军箭矢的。不过说真的，你小子练兵有点东西。你那5名兵精气神跟其他人都不一样。原来这3天不合格就要被淘汰，
淘汰我就是去干耗电室的死人。攻城！继续向前，不许退后！跟着我，记住我教你们的，怎么活下来。前军防守竟如此严密，再这样消耗下去，先锋营也很难接近城墙，局势不妙。报，陈果，攻势受阻，先锋营损失很大。那是谁？此人好生勇猛，是哪一镇的部下？回陈国，查到了，此人是唐破军军侯麾下前冲半侯的部将，名叫赵峰。据说他有伯虎之勇，可以前冲破格提拔为军长。这次也是他主动请缨担任第一批攻城先锋。若此战赵峰能够继续完成任务，当居首功，连升3级。是赵团长，他上去了！弟兄们，冲啊！跟着赵团长！连升3级，封侯百将！跟我去开城门！跟我去县衙，拿下首功。先登之功有了，至少连升3级。若是再擒下这县令家眷，2件大功在身，就算是校尉的位置，也能搏一搏了。你们2个守住大门，任何人不得进出。是。上吃的，上水，再给我的弟兄送去一些。他娘的，一群贱婢，耳朵都聋了吗？没听见我们屯主的话？要吃的要喝的，再敢磨蹭，老子一刀一个，把你们全宰了！给我站住！你是谁？辉将军，这是我们家老爷从外面买来的丫鬟，不懂规矩，冲撞了将军，还望将军恕罪。现在可以说了吗？我叫楚溪水，家父是建阳县城。你把这里所有的东西都吃一口，喝一口。是。真是无赖，这都是我吃过的。吃吧。城破了，父亲不知所踪，而自己这群女眷落到了这群如狼似虎的乱兵手里，我们的命运将会如何？
站住！此地已有人占了。哪部分的？好大的口气！县衙府库也是你们能独占的？先登者，韬光县赵峰屯长在此。就是那个伯虎的赵屯长，听说他顶着一具尸体，单手爬上城墙，第一个杀上城头。原来是赵屯长的麾下，失敬失敬，我等只是路过。兄弟辛苦了。是陈公的亲卫。屯长，陈公来了。前冲半侯麾下屯长赵峰拜见陈公。快请起。赵屯长，先登之功，我已在望楼上亲眼得见，勇冠三军，名不虚传。将军浴血辛苦，请先擦拭一番。多谢陈公。只是末将觉得，这一身血，乃是我等士卒的功勋。洗了，岂不是把功劳也一并洗掉了？哈哈哈哈哈哈！说得好，军功岂能轻易洗去？这些人是回陈公。此皆为建阳县城家眷。那县城倒是机灵，城破之前便已从后门逃了。逃得了和尚，逃不了庙。传令下去，全城搜捕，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是。将这些官眷全部带下去，统一收押。且慢，看得上眼的，若有，便择一二人。带在身边使唤便是。陈公慧眼如炬，什么都瞒不过您。末将觉得那个小娘子生得俊俏，末将是个粗人，需要懂礼仪之人照顾。好小子，够直接，我喜欢。英雄配美人，自古便是如此。勇猛、贪财、好色，且欲望都摆在明面上，这样的人用起来才放心。好，既然你看上了，那便赏你了。来人，将那县城之女留下，其余的全部带走。谢陈公。先出去吧，钱冲已经在外面等着了。你的先登之功，我已记下，稍后论功行赏，绝不亏待了你这头功。末将遵命。走了，跟着。启禀臣，县衙府库已清点完毕，粮仓银库封条完好，没有被强行开启。好，这赵峰倒是个懂规矩的，知道什么能拿，什么不能碰。他不是懂规矩，他是聪明。一个只知拼杀的莽夫，不过是刀锋利器；而一个懂得进退、知晓分寸的勇士，才有资格成为执刀之人。此子是块好材料，得用心雕琢一番。好小子，没给老子丢脸！见到陈公了？见到了。陈公真乃神人也，气度非凡，还赏了我丫鬟。那是。行了，赶紧带你的人去吃饭，好好歇歇。连升3级的事儿，你不用操心，老子亲自去给你请功。谁敢说半个不字，老子撕了他的嘴！不过，赵峰，你愿意当个校尉，还是在我身边当个百夫长？钱大哥，你的意思是？木秀于林，风必摧之。我老钱别的本事没有，
看人的本事还行，你跟陈宫是一类人。而且我听说府衙后面的粮食跟金银，你分毫未取，你猜他会不会忌惮你？可有办法？那娘们儿就是办法。请功时，我会以赏赐了娘们儿为由，把你的功劳压下来，让你晋升百夫长，而不是连升3级。你觉得如何？多谢钱大哥。陈宫有令，屯长赵峰作战勇猛，先登建阳，功居第一，特赏黄金100两，上等绸缎10匹。令即刻起晋升赵峰为百夫长，统兵100人，即刻上任。前冲半侯令伯50名老兵并入赵峰麾下，与原先锋营50人合编为100人队，名册即刻交接。恭喜百夫长，贺喜百夫长！楚姑娘，你想清楚了吗？楚姑娘，不跟我的话，你待如何？不跟着他，我能如何？被送给钱冲那样的粗鄙武夫，还是被当作战利品，赏给无数个凶神恶煞的乱兵？跟着我，你还是县城的千金，吃穿用度，我不会短了你。不跟着我，你什么都不是。剪刀收起来吧，那东西伤不了我，只会伤了你自己。百夫长厉害啊！那可是县城的千金。滚你娘的蛋，耳朵都长狗身上了，赶紧去吃饭，别在这儿杵着。粗鄙之徒，可如今父亲下落不明，母亲和族中女眷都被关押，生死未卜，还有谁能去救他们？这么多人，难道……不，我宁愿死。若是赵峰真将我给别人，我就先一剪刀了结了自己。溪水，我的女儿，你没事吧？他们有没有把你怎么样？大姨，您还担心什么呀？表姐这不好好的吗？瞧这住的地方，可比我们关押牢强多了。表姐真是好手段，才1个晚上，就把那杀人见血的兵谱子迷得神魂颠倒，连带着我们都沾了光。你敢打我？我为什么不敢打你？我们能从牢里出来，是赵百夫长心善，是他主动向陈宫求的恩德，与我何干？你再敢说他半个不字，我撕了你的嘴！好了好了，都是自家姐妹，别伤了和气。云柔口无遮拦，你别往心里去。溪水，真是那位赵百夫长救的我们。他明明可以不管的，那个粗鄙的兵痞，竟然真的护着我。末将赵峰参见陈宫。赵百夫长免礼，刚升了官，不守着你的美人，来本宫这儿做什么？陈宫，末将有一事相求。哦，说来听听。末将斗胆，想请陈宫开恩，将那建阳县城的家眷交由末将看管。为何？那楚姑娘一个人在屋里总是哭哭啼啼的，
吵得末将心烦。末将寻思着把他娘家人弄去陪他，他有了念想，兴许就不哭了。他生得那么俊，生出的儿子肯定也英武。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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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宫还当仙灯兆丰是一头不解风情的猛虎，不曾想也是个懂得怜香惜玉的痴情郎君。好，本宫便成全你这个痴情郎。来人，传我军令，将建阳县城家眷提出，交由赵百夫登发落。谢陈公成全。诸位，建阳已下，但这只是开始。当务之急是趁着官军主力未至，以雷霆之势攻取建阳周边的东城、溧阳、全谯3县，将这4县连成一片。加上我们之前打下的韬光，这才算真正在九江郡站稳了脚跟。末将愿为先锋。陈母，末将请战。李烈，你率兵7500攻东城；张豹，你率兵5000取溧阳；王彪，你率兵7500袭全谯。末将领命。我自率1万大军坐镇建阳，为尔等后盾。3日之内，我希望听到3县皆克的捷报。遵命。哥，你回来了。富贵，把昨天陈公赏的金子拿出来。陈公赏的100两黄金，80两送回家，以下20两留在军中，其中近20两用于宴请，其余做日常周转。10匹绸缎和日用物资一并分装3箱，送回赵家村。走，跟我去伙房。哥，去伙房干啥？君爷辛苦，一点小意思，不成敬意。哎呦，这不是博虎仙灯的赵百夫长吗？您客气了，客气了。有什么事您尽管吩咐。想请君爷行个方便，今晚我想请我手下那100名弟兄，还有前半侯和几位百夫长，一起喝一杯，热闹热闹。这些金子您看着采买些好酒好肉，务必办得丰盛些。没问题，赵百夫长您就瞧好吧，保证给您办得妥妥帖帖。见过赵百夫长。罪父拜见将军。起来吧。带他们出去，在院子里的偏房住下，没事不要来主屋。你的家人好像不太行。赵将，是我管教不严，给您添麻烦了。您放心，今后我会看好他们，不让他们再来污了您的眼。等会儿收拾一下，准备回赵家村。回赵家村？赵家村是我的家。这场仗不知要打多少年，你一个女人不能跟着军队到处跑。还要送我回他的老家，他没有要弃我于乱世。你且等等，我写一封家书，你带回去。这个男人看着与钱冲那些粗鲁武夫一样的兵痞，竟然识字，还会写字。清书、纸仪、清月、姹字，4位亲眷亲戚，
见字如面。我于军中一切安好，勿念。此番随军攻克建阳，幸得天眷，侥幸立下头功，已晋为百夫长，统兵100人。此番破城，陈公赏赐一女，名唤楚溪水，乃建阳县城之女，其人温良，我已收为义妹。今遣其归家，望诸位待之如姐妹，好生相处。他真的要带我回他的家？这字怎么会有这等风骨？父亲的书法在建阳已是极好，可与此字相比，竟如涂鸦。赵郎，这是何种字体？奴家从未见过。自己瞎写的，就叫赵体吧。瞎写的赵体？这等惊世骇俗的字，怎会是瞎写？这可是瘦金体，我前世做历史系博士时最爱临摹的字。当初回了家，我借口向亲叔和芷怡学习识字，可把他们吓得不轻。感时花溅泪，恨别鸟惊心。烽火连3月，家书抵万金。烽火连3月，家书抵万金。他当真是个粗鄙武夫，这分明是能流传千古的绝句。他到底藏了多少秘密？启禀赵百夫长，前半侯在主帐召集众将，请您立刻过去议事。赵兄弟，这儿，快过来！赵百夫长，先前在城外是我吴斌有眼不识泰山，多有得罪，还望海涵。吴大哥，说这些就见外了，咱们在一个锅里搅马勺，往后还要一起上阵杀敌。以前那点小事儿过去了。好，哈哈，说得好，都是自家兄弟，就该这样。都坐下说。今天叫你们来是说正事。白天陈宫在主堂议事，你们应该也听说了。陈宫下了死命令，要趁光军主力未到3日之内拿下建阳周围的东城、溧阳、全山3县。咱们9将军算上新兵，总共也就3万人。这一仗，陈国派出去2万大军，兵分3路，这是把老本都压上去了。也就是说，现在建阳城里只剩下1万守军，而我们就是这1万人的骨干。若3县攻不下，从今晚开始，城防轮值，百夫长以上将领必须亲自带队守城墙，谁也不许懈怠。周光守东门，陈诚守南门，吴斌守西门，王立守北门。赵峰，你带人负责城内巡逻防务，随时准备支援各门。钱大哥，各位哥哥，今天我刚升了百夫长，心里高兴，在建阳楼内备好了酒肉，今晚我想请几位哥哥喝一杯，咱们不醉不归，如何？哈哈哈哈哈！好小子，懂事，老子没看错你。行，今晚就喝你的，谁不喝把钱，谁是孙子。赵兄弟请客，那必须得去，那感情好。今晚我跟赵百夫长都不当值，定要喝个痛快。跟着赵百夫长，天天有肉吃。以后跟着赵头，老子把命卖给他都值。赵兄弟，先前是我吴斌有眼无珠，我自罚一碗。吴大哥言重了，以后同生共死，都在酒里。这顿宴席前后花去近20两赏金，可没那么好吃。钱大哥，兄弟敬你。喝。钱大哥，各位哥哥，今天这顿酒，兄弟心里高兴也不高兴。赵兄弟，大喜的日子，何出此言？我高兴能跟哥哥们称兄道弟，可我不高兴。我想起死在城墙上的兄弟，赵家村跟我出来50个后生，一仗没了15个，连尸首都找不齐啊！
打仗哪有不死人的？哭什么？他们都是好汉。兄弟们，一路走好。离了家，别了娘，扛起刀枪上战场，将我家的婆娘热乎乎的炕。俺想俺娘了，俺也想回家。钱大哥，兄弟有个不情之请，分散在各队的25个赵家村兄弟，能不能调到我这一队？死，我们也死在一块儿。这算个屁事儿！准了，明天老子就放人，谁敢不放，老子拧了他的脑袋！谢钱大哥成全。赵兄弟，哥哥对不住你，在城外是我心窄，嫉妒你才让郑茂去挑衅你，我不是东西。吴大哥，过去的事提他做什么？好兄弟，敞亮，哥哥没别的补偿你，那郑茂我送给你了，任凭你处置。郑茂是条好汉，不妥吧？我说给就给，以后他就是你的人了。那兄弟就却之不恭了，一顿酒收了人心，要回了同乡，还白得了一员猛将郑茂，这买卖值了。峰哥，我们回来了。赵百夫长，末将郑茂前来报道，之前多有得罪，要杀要剐，悉听尊便。这力道好大！你这是干什么？我赵峰是那么小肚鸡肠的人吗？好汉子，我敬你。之前在吴斌手下是屯长，在我这里还是屯长，以后跟着我有肉吃。你比我强，我服你。一组俯卧撑100个，做不完不准吃饭。2组绕场20圈，最后一名罚跑10圈。都给我记住了，在战场上跑得快就能活，力气大就能杀敌。你们现在多流一滴汗，上了战场就少流一滴血。1、2、3、4，1、2、3、4。中国虎好！1、2、3、4。这是哪一营在操练？回陈国，是新晋百夫长赵峰的队伍。哦，又是这小子，我还以为他得了美人，又升了官，会懈怠几分，没想到还有这股子劲头。走，去看看。口令！瞎了你的狗眼，连陈公都敢拦，你想死吗？找死！陈公受罪，这是末将定下的规矩。军营重地，无官人等不得擅入。设下口令，是为了防止有敌方的探子细作混进来，打探军情。你这个法子不错，给他道歉。是我鲁莽了。赏你的，尽忠职守是好事。那你这口令是什么？说来我听听。上半句是红烧鸡翅，那下半句呢？我最爱吃。好你个赵峰，不拘一格，甚好甚好。
好好练兵，我等着看你这百人队能练出个什么名堂来。前线来人了！义军前线的人回来了！家里有后生去当兵的，都去村口，去村口集合。多少人？快！是公子有消息了吗？清月，我们去看看。姹紫留下，照顾青叔姐姐。我们快去村口看看，是不是公子捎信回来了。夫子家的来了。德叔，好啊，好啊，咱们村的疯子出息了。德叔，公子他……疯子立了大功，先登破城，头功，被陈宫亲封为百夫长了，还赏了个丫鬟，管100号人呢。百夫长，老天爷，百夫长啊！疯子这是要当大官了。民女楚溪水拜见2位姐姐。我的乖乖，打仗立功还赏婆娘。赵峰这小子在村里打了16年光棍，这离家才2个月就翻了天了。疯子这艳福真是没谁了。可不是嘛，一个比一个俊俏。这往后要是不封侯拜将，怕是真养不起了哟。妹妹，快快请起，一路辛苦了。多谢各位乡亲挂念，家里还有事，我们先回去了。芷怡妹妹，清月妹妹，这位是……民女楚溪水，见过几位姐姐。我本是建阳县城之女，此番破城，蒙公子不弃，收为义妹。这是公子写给几位姐姐的家书。亲书，芷怡、清月、姹紫4位亲眷亲戚，感时花溅泪，恨别鸟惊心。烽火连3月，家书抵万金。好妹妹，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了。是啊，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妹妹不用拘束。谢谢，谢谢姐姐们。有劳2位军爷了。客气，我们一定送到。公子，你还好吗？天子分兵4路平叛，留给我的只有5万兵马。陈广兵锋正盛，不可力敌，唯有行此险棋。我率3万部族埋伏于此，破虏率2万骑兵夜袭东城，定能断其双翼。启禀将军，前方10里发现贼军，打着伏波将军旗号，约有7500人，正朝此处行军。陈广，你刚占建阳便急于扩张，兵分3路，只要我和破普将你这2路偏师彻底捏碎，建阳城便是一座死城。再探。诺。
2万对7500，优势在我。大前的勇士们，随我冲锋！只愿今日诛杀反贼，建功立业。巡视了一整夜，等下回去必须好好睡一觉。都打起精神来，有情况！峰哥，是咱们的人，是义军，仇下何人？报上名来。禀报大人，我等是伏波将军、杨威将军麾下，完了，全完了！前往全局，东城的2路大军遭遇官军主力埋伏，全军覆没。伏波将军、杨威将军皆已战死，2位将军都死了，15000大军没了。官军是不是要打过来了？建阳还能守住吗？陈宫麾下4大将军，伏伯、杨威、定军、安康，这次出征的3大将军一下就折了2个，15000人竟然全军覆没。不行，我们不能乱！闭嘴！谁再敢自乱军机，斩！你们是哪部的人？如何证明身份？后面可有追兵？伏波将军亲卫营百夫长刘三，这是将军的令牌，后面没有追兵，官军没有追过来。放下吊篮，拉上来。是。陈宫何在？陈宫在县衙。富贵，带上他，还有几个杨威将军手下的活口，跟我走。站住！军营重地，不得擅闯！滚开！大胆！赵百夫长，陈宫已经歇下，有事天亮响号再报。响号？等到响号，大家就等着给官军开城门吧。陈宫，大事不好！2路大军兵败，全军覆没。说，公前往全郊，东城的2路大军遭遇官军主力埋伏，伏波将军、杨威将军战死。传我将令，所有半侯以上将官一炷香之内，县衙议事，迟到者斩。把战况原本说一遍。天跟墨一样黑，还下着雨，官道2边全是山林。我们走到一半，突然就下起箭雨，4面8方都是人，根本数不清有多少。兄弟们还没反应过来，就倒下一大片。杨威将军那边也差不多，他们是在平地遇上官军骑兵的，连阵型都没摆开就被冲垮了。是谁领的兵？是朝廷的征东大将军韩定国，还有他的儿子韩破虎。韩定国，连镇守北疆未尝一败的韩定国，更是大前年轻一代的杀神。好一个韩定国，好一个大前天子，还真是看得起我陈广。主公，请看，全敲、东城分别位于建阳的左右2翼，互为交角。如今这2路大军一败，建阳便彻底暴露在了将军的兵锋之下。定西将军所攻的溧阳虽靠着大江，但如今全桥失守，溧阳变成了一座孤城，与我军的联系随时可能被切断。有何良策？盘活全局，主公，眼下只有2条路可走。其一，趁韩定国父子尚未合围，我军进出精锐，不惜一切代价抢先攻下全昭，如此便可打通与溧阳的联系，盘活全局。其二，舍弃建阳也舍弃溧阳的定军将军，全军后撤，退回我们在九江郡的大本营韬光县。救还是不救，确实是个问题。主公，撤吧！夏侯先生所言极是，韩定国老谋深算，此番必是布下了天罗地网。我军2翼已失，建阳已成死地，此时不撤，更待何时？是啊，主公。溧阳的定师将军虽未有消息传来，但恐怕也是凶多吉少。我军若是前去救援，正中了韩定国的奸计，他这是想围点打油，将我军一网打尽啊！请主公以大局为重，退回韬光。放你娘的屁！你们这些摇笔杆子懂个屁！战场上，抛玉弟兄就是自己的性命。定军将军带着5000兄弟还在溧阳孤军奋战，你们张口闭口就是舍弃，你们的心是石头做的吗？没错，他娘的，我们出来是跟着陈宫打天下，不是当缩头乌龟的。我兄弟还在溧阳，
让我丢下他自己逃命，我做不到。要去救，必须去救，死也要死在一起。一群莽夫，你们去只会白白送死。说谁送死？贪生怕死的懦夫！这出戏怕是陈部和夏侯先生早就排演好的，撤退是必然的。但这个决定不能由他陈广说出口。他若是第一个开口说要放弃袍背、放弃城池，那人心就散了。所以这个恶人必须由夏侯义来当。而这些武将们的反应看似激烈，实则正中下怀。只有让他们闹够了、骂够了，陈广再站出来，才能收拾人心，才能推行真正的计划。够了！我陈广起事，为的是天下苍生，靠的是诸位兄弟。如今定军将军身陷重围，我岂能坐视不理，独自偷生？传我将令，全军集结，明日一早兵发全交，突破韩定国，誓不回还。陈公英明，我等愿随陈公死战到底。主公，万万不可！主公乃万金之躯，三军之魂，岂能亲身犯险？韩定国老贼既然设下埋伏，必定在全家布下了重兵，只等主公前去。此乃有去无回之局啊！可定军将军，主公，亦有一计，请主公带领2000兵马护送辎重粮草，即刻返回韬光县。如此，可保我军根基不失，留得青山。而后再由1员大将率领我军剩下的8000主力猛攻全交。如此，一可为溧阳的定军将军分担压力，二可趁机派出信使穿过官军的封锁，联络上定军将军。一旦联络上，我军与定军将军的兵马两面夹击，合攻全交，或可反败为胜。好，此计甚好。夏侯先生之计，诸位可有异议？那好，谁可为我分忧，担此重任？领8000兵马去会一会那大前的征东大将军韩定国。那可是韩定国镇守北疆数十年，杀得蛮族闻风丧胆的绝世名将，去攻打他，跟送死有什么区别？怎么，都哑巴了？方才不是一个个义薄云天，喊着要去救定军将军，要与兄弟同生共死吗？怎么现在本宫给你们机会了，却没人敢接了？这种草台班子起义，待110号人打顺风仗还行，局势一复杂，立刻抓下。罢了，既然无人敢为本宫分忧，那这8000兵马便由本宫亲自去带。这眼神，主公这是对在场的所有武将都动了杀心。这一仗若胜，凯旋之日便是清算之时；若败，那就是大家一起死。陈广，末将愿往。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小子，也敢在这里大放厥词，真是天大的笑话！不自量力，滚下去！那你去。赵百夫长，你的忠勇本宫心领了，但领兵8000对抗韩定国，此事非同儿戏。你先退下吧。陈公，末将愿立军令状，若不能为定军将军解围，或有失我军军威，末将愿提头来见。赵峰，休得胡闹，还不快退下！别再往前冲了，这可不是逞能的时候。义军这群人本事没有，内斗倒是在行，与其被自己人撕咬，还不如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末将愿去。传我将令，即日起擢升百夫长赵峰为偏将军，暂领麾下8000兵马，即刻整军。明日兵发全球，务必设法联络定之将军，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主公，万万不可啊！临阵换将本就是兵家大忌，更何况是擢升一区百夫长为统军大将，闻所未闻。此举不合规矩，恐难服众啊！是啊，主公，请三思啊！让一个黄口小儿领兵，这不是拿8000兄弟的性命开玩笑吗？谁有异议？
你们行，自己怎么不上？赵将军，8000兄弟的性命，还有定军将军的安危，就都交到你手上了。末将定不辱命。出发！这些贪生怕死的废物，必须想办法处理了。还要这个赵峰，也要有钳制的手段。传令，大军即刻启程，返回韬光。这不是阿郎的上司吗？难道前半侯您怎么来了？我家阿郎他出事了，天大的事儿！哎，别哭啊，是好事儿，天大的好事儿！好事！你们男人赵峰，现在是偏将军了。偏将军？对，统领8000人马的偏将军，现在正带兵去跟大前军神韩定国打仗呢。陈公有令，主力已退回韬光县，特命我来接将军家眷去县里享福。城里大宅子都备好了，赶紧收拾东西，跟我走。大姐，这是真的吗？公子他真当上将军了？这也太快了些。姹紫，你怎么了？姐姐们，你们不觉得奇怪吗？义军明明打了败仗，大部队都要退回韬光县了，为什么还要让老爷一个人带着8000人马去攻打全椒？奴婢以前在州府将军府里待过，听府里的先生说过，这叫断后，而且老爷他刚刚当上将军，根基不稳，手下都是些不服气的老将。陈公为什么要把我们都接到县里去，还给大宅子，又派人来保护？什么将军夫人、大宅子，我们是人质，是陈公用来拿捏赵峰，确保他会拼死断后，流尽最后一滴血的筹码。几位夫人一路辛苦了，本宫已为几位夫人备下薄茶，还派了几个下人伺候，若有任何需要，尽管开口。陈公折煞妾身了，妾身替夫君谢过陈公。送几位夫人进去休息。诺。带甲之士巡逻，这里分明是一座金丝牢笼。清月，你和渣子先扶大姐回房歇息，这里有我。好，姐姐放心。溪水，我们一路跟到韬光，你们却把我们安置在偏院，连个主事的人都见不着。娘，云柔，你们先回偏院，有事稍后再说。溪水，我的儿啊，你可算是有出息了，可不能忘了娘啊！哟，表姐，这就是将军府啊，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怎么还穿得这么素净？你家将军也太小气了吧？怎么着也得给我们一人先来个180两银子花花吧？就是，一路上都把我们晾在偏院。现在你来县城了，我们连口热茶都没有，这就是你们将军府的待客之道？娘，你们怎么能这样？妹妹，这就是你的家人。你谁啊？我们跟自家亲戚说话有你什么事？赵家的门楣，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的。管好你的家人，别让他们在外面丢了将军府的脸面。杜克，以后这些人再来，直接打出去。是二夫人。哎，你们干什么？反了天了，敢赶我们走？姐姐。溪水妹妹，你要记住，我们如今的身份，一言一行都代表着赵将的脸面。大姐身子不便，这个家暂时由我来管。
今日之事，念你是初犯，我不追究。若再有下次，家法处置。姐姐教训的是妹妹明白了。赵峰啊，赵峰，你可千万别让本宫失望。都坐。换上。将军，这是要跑路？我要带你们10个潜入全错，任务死战。将军，这怎么行？城里守军无数，就凭咱们11个人，这不是去送死吗？是啊，峰哥，这跟拿鸡蛋碰石头没区别。平日里让你们练的耐力、前行、侦查、格斗、伪装，都忘了。原来那些看似毫无用处的训练，全都是为了今天。郑茂，我走之后，你就是这支大军的必将，暂代我统领全军。啊，将军，我不行，俺就是个粗人，哪会带兵打仗？你只要记住我的命令，大军按正常步程前进。第3天，2天后抵达城外，安营扎寨，不准主动进攻。第3天晚上3更，城门若开，我们就杀入接应，若无动静，说明我们失败了。将军，到那时，你立刻带兵从速撤退，退回韬光县。若韬光不保，便退回衡山郡。将军放心，郑茂在，大军在。末将若是完不成任务，提头来见。哪儿来的？军爷，乡下来的，进城讨口饭吃。好生活。车里装的什么？一些破草料，卖了换点嚼骨。哼！军爷大清早当值辛苦，拿去喝茶，暖暖身子。哼！算你小子识相，滚进去，别挡道。走。富贵，你去城南摸清官军兵力部署，重点找粮草大营。是。铁牛，你去城北盯着县衙，看看韩定国的帅帐在哪，周围有多少清兵。明白。你去酒色茶馆打听溧阳的消息，记住，不听不问，天黑前必须回来。诺。反贼陈广主力已会，你若倒戈卸甲，以礼来降，仍不失封侯之位。大前征东大将军韩定国。将军，这绝对是韩定国的离间计。陈宫有5万大军，怎么可能说败就败？可咱们已经跟主力失联多日，万一是真的呢？都闭嘴！谁在言降？敢！哼，封侯，朝廷真是看得起本将。可本将若是降了，还有何脸面活在世上？去见地下的列祖列宗，难道要本将说自己是个背主求荣的无耻之徒？我这条烂命是陈公给，要还也只能还给陈公。传令下去，全军备战，誓死守城！誓死守城！公，大事不好，建阳失守了。韩定国的儿子韩破虏带兵重新占了建阳。韩破虏下一步必是挥师东进，与他父亲韩定国合兵一处，先吃掉本宫，再回头收拾萧破甲。韬光能守多久？以我们的粮草储备，加上目前刚在韬光县的招募兵丁，最多半个月，根本等不到衡山郡的援兵。唯一的变数
就在全椒，在赵峰那8000孤军身上。传我将令，全军死守韬光。若是10日之内，全椒那边还没有任何消息传来，全军放弃韬光，即刻撤回衡山大本营，用8000兵马换取主力，等待10日时间。这笔买卖无论怎么算都是划算的。陈公有令，请几位娘子安心住下。赵将军此去是为我义军大业，若将军不信，陈公定会善待各位与将军的子嗣，保你们一生荣华，衣食无忧。一生荣华，衣食无忧，这分明是阿郎的死亡通知。我们这些所谓的将军亲眷，到头来不过是给他陪葬的体面。将军，城南大营住着5000人，县衙和四门另有近万守军，全城可调动的兵力至少15000。粮草大营就在军营后面，里3层外3层全是兵，连伙夫都拎着刀，想混进去根本没门。俺也一样，那县衙后堂就是韩定国的老窝，门口的签兵跟门神似的，眼珠子都不带眨一下。俺在对面面馆坐了一下午，连只苍蝇都飞不进去。城里9司都在传，说溧阳的定军将军萧破甲快顶不住了，韩定国派人去劝降了。还有人说，咱们陈宫的主力被打破了胆，已经缩回韬光县，不敢露头了。消息都对上了，很好。这消息一个比一个坏，都快火烧眉毛了。将军怎么还笑得出来？韩定国给萧破甲写劝降信，这是阳谋，也是试探，但也说明至少短期内官军没办法。陈宫那边有2000精兵，也不可能被短时间拿下，除非陈国被韩定国一封劝降信就吓破了胆，不等敌人攻城，自己就先跑了。将军，那咱们不能干等着啊！确实，我们不能将身家性命寄托在别人的胆量上，我们必须主动出击。你们从全椒东门出城，绕道前往溧阳，向萧破甲传速消息。你们的任务不是活着回来，是把信送到。亲卫以亲卫丙在东门外与你们会合，出城后留在全椒东郊设联络点，负责接应回信。亲卫丁志、亲卫辛5人随我留城。将军放心，信在人在，信亡人亡。我们刚刚整合建阳、东城2县的兵马，军心未稳，是否应该等一等国公大人的军令，两面夹击，一同对韬光县的陈广施压？区区一个反贼陈广，也配让我父亲出手？不靠父荫，照样能让这帮跳梁小丑闻风丧胆。传我将令，全军出击，目标韬光！我要在3天之内踏平韬光县，将陈广的人头送到我父亲的帅帐。出发！公，快醒醒！何事惊慌？韩破路率军3万，兵临城下了。韩破路，他怎么会来这里？他不是刚刚占领建阳吗？公，守不住的，敌众我寡，应手无异于以卵击石啊！是啊，陈广，韩破库来得如此之快，定是溧阳已破，萧将军恐怕凶多吉少了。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我们当立刻放弃韬光，退回衡山郡，那里才是我们的根基。文儿等鼠辈窃据韬光，本将特来取尔项上人头。若识时务，今夜开城投降。可饶尔等不死，为我帐下走狗。若敢顽抗，明日城破，鸡犬不留。庶子狂妄，传我将令，全军死守。我倒要看看他韩破虏有何本事，敢说踏平我韬光。公，三思啊，万万不可意气用事啊！公，韩破犊既然敢孤军深入，直扑韬光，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溧阳的萧将军，还有前去接应的赵峰，已经全军覆没了。如今
韩定国的主力就在全椒，韩破虏又堵住了我们的西面。一旦让这父子二人完成合围，我们就真的成了瓮中之鳖，再无生路了。传令，撤！大姐，守卫全撤了，撤了！他们不是奉命保护我们吗？赵峰，你现在在哪里？你千万不能有事。好家伙，这帮反贼真会享受，藏了这么一窝角色。来人，都带走！将军有请。让你得意，这下看你还怎么嚣张！是你告的密？没错，就是我告的密。楚溪水，你还有脸叫？你跟着反贼吃香的喝辣的，当上了将军夫人，就忘了我们这些还在泥里打滚的亲人了？我告诉你，官军一进城，我就把什么都说了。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不过是反贼的女人，朝廷的亲犯。这宅子是反贼偏将军赵峰的窝，你们全都是他的女人，你们一个都跑不了。我害了你们，是我害了姐姐们啊！不怪你。走吧。是福是祸，我们姐妹一起担着。启禀将军，已将反贼赵峰的家眷全部擒获。几位夫人不必惊慌，本将查过你们的底细。你们当中有县城之女，有大家闺秀，亦有官宦人家的侍女。说起来，都曾是我大前的子民。朝纲不振，贼寇四起，致使江山倾覆。尔等女流之辈，身不由己，随波逐流，本将能够理解。如今我大军奉天子之命，拨乱反正，正是尔等迷途知返，重归朝廷之时。只要尔等忠于大前，本将可保你们无虞。嫁鸡随鸡，嫁狗随狗，要杀要剐随便你。好一个嫁鸡随鸡！既然你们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怨不得本将了。来人，把他们全部押下去！嘿嘿。不愧是反贼头子的女人，这小脸蛋儿嫩的能掐出水来。大哥，将军还留活口，又没说不让哥们几个乐呵乐呵，要不然我们滚开，别碰我！臭婊子，找死！是。好汉饶命！好汉饶命！现在只有求饶，晚了。公子，真的是你！公子，我们以为你死在全秦了。夫君，你怎么回来了？那就说来话长了。将军，此事有诈，韩定国何其狡猾，这定是他见劝降不成，又使出的诡计。这信使来路不明，他说的话
万万信不得。是啊，将军，我们与主力失联，韬光的情况到底如何，谁也不知。万一这是韩定德围点打援之计，引诱我们出城，好在半路设下埋伏，那我军危矣。你叫什么名字？小人赵富贵，是赵峰将军的亲卫。我家将军的计划都在信上。传我将令，全军集结，1个时辰后出兵，目标援交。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都他娘的想投降活命。老子今天就把话给你们说明白了。赵将军就于3日前便带着亲卫潜入全郊，寻找破城之法，所以今晚我们兵临城下。若是城门大开，有自己人接应，那就证明赵将军的计策成了。弟兄们就跟着我杀进去，取了韩立国那老儿的狗命，建功立业。若是城门紧闭，不见号令，那便证明赵将军失败了，老子就带你们一起死战到底。我有紧急军情，快让我去见国公。放肆！国公已经歇下，其实你说见就见。走开！耽误了军机大事，你们担待得起吗？让他进来。国公，大事不好，溧阳的反贼杀过来了。说清楚。是萧破甲，反贼定军将军萧破甲亲率主力大军，已兵临北门城下，正在集结。看样子是想连夜攻城。好大的狗胆！传我将令，全军集结，命各部将官立刻上城墙组织防御。我倒要看看他萧破甲长了几个胆子！为什么把信送到了？那家伙该我们了。听这动静，北门打得挺热闹，一群反贼不知死活，竟敢来摸国公大人的老虎屁股。萧破甲哪里冒出来的阿猫阿狗，也敢称将军？等国公大人收拾完他们，咱们又能领一笔赏钱，回头去春香楼乐呵乐呵。滴血！南门有滴血！挡住他们！起！你给老子开！这都什么时候了，城里一点动静都没有。那姓赵的平阳兵，该不会是自己跑了吧？等，郑茂，你算个什么东西？一个屯长。赵峰又算个什么东西？一个百夫长。陈公让你们带这支兵，本就是让你们来送死的。你们倒好，真把自己当将军了，赶紧下令带我们去投降。临阵脱逃者斩！哼，斩！看看弟兄们听谁的！不投降，现在就送你上路。亚母，赵将军，难道真的失败了？城门开了，赵将军成了，弟兄们，随我杀进去！萧破甲，一个只知匹夫之勇的莽夫，也敢学人夜袭，真是不知天高地厚。国公爷，这反贼既无攻城器械，兵力又不足，此番前来，无异于飞蛾扑火。传令下去，北门守军不必全员应战，只需弓箭手伺候。本宫要让他们连城墙都摸不到。末将领命。国公，不好了！何事惊慌？南门被破了，反贼的大军从南门杀进来了。胡言乱语！南门怎会轻易被破？是一个反贼潜入城中，从里面强行打开了城门。郑茂带了8000主力，已经冲进城了。中计了！北门的萧破甲是佯攻，是疑兵，南门才是他们的主攻方向。
奇耻大辱！本宫亲率1万人马，立刻驰援南门，必定将那伙苍蝇全部碾碎。还有那个里应外合打开城门的贼子，给本宫万断！哈哈哈哈！成了，那个叫赵峰的年轻人真的成了，他真的以1人之力撬开了韩定国这只铁王八的龟壳。将军，敌军北门守兵开始调动，兵力明显下降，南门得手了。是非成败转头空，今日要么踏破全江，活捉韩定国，要么我萧破甲若和弟兄们一起战死在这城下。传我将令，擂鼓，全军出击，攻城！他疯了！他竟然朝着韩定国发起单人冲锋，那可是大前的定海神针，他怎么敢？好胆！放箭，给我就地射杀，把他射成刺猬！将军！人呢？他在房顶上！保护本宫！拦住他！快！国公小心！韩定国已为我所擒。所有官兵放下武器，跪地不杀，降者生，抗者死。郎君，你竟真活捉了韩国公韩定国，那可是大前定海神针，公子如何做到的？擒贼先擒王，韩定国一落网，城内官兵只能投降。陈广弃城而逃，我得知消息，便连夜赶来。公子，你竟为我们孤军深入，冒此奇险。有韩定国在手，韩坡路已经退兵，连亲人都护不住，我算什么男人？赵将军，接下来固守全沼，还是去衡山与陈宫会合？萧将军，这话应该我来问你。我为陈广拼命，他却拿家眷做人质，弃城时还把他们丢下。若我晚来一步，我的妻儿还能平安站在这里吗？我以前只是个屠夫，有间祖传肉铺，有婆娘，还有个半大的小子。日子虽苦，却有盼望。我以为一辈子就这样了，县令封了肉铺，税吏不断上门，我婆娘去理论，就被县令的儿子当街打断了腿。我提刀闯进县衙，被打断3根肋骨，关进大牢。等我出来，家没了，婆娘和孩子也因无钱治病死了。我本想跟狗官同归于尽，是陈宫拦住了我。他说世道烂透了，与其像狗一样死，不如站起来反了他。我跟着他从屠夫杀成将军，以为能替穷苦人讨个公道，如今数万家眷都成了弃子，他和狗官有何区别？萧将军，你可想好去处？我不知道。陈广守不住江南，大钱也烂到了骨子里，与其等别人来救，不如自己取。我要自立门户，在全朝，在九江打下自己的基业。萧将军，你跟不跟我？愿随将军还天下一个朗朗乾坤。